男子带古画来鉴宝，称花了420万才买到。这话说的众人都不可思议，没想到专家一句话，众人就都愣住了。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这幅天价古画是真是假呢？现如今人们的生活越来越好，很多人都开始了古董收藏，字画就是其中之一。它不仅自带着历史文物的书香气息，还是非常保值的东西，说不定就能增加一大笔收入。今天我们的故事就和古画相关。据说呀，有一位男子来鉴宝，他带来的就是一幅古画。这幅画来头可不小，竟然是花了天价买来的，为此众人纷纷不敢相信。那这幅画到底是不是真品呢？我们呀，接着往下看。这天啊，鉴宝节目来了一位男子，他上台后说道，今天我带来的宝物是一幅古画，我认为这幅画非常值钱，很有收藏价值。主持人说道，这么值钱，那你这画是哪位名家的作品啊？这时男子自信地说道，我这幅画可是名家李可染的真迹，李可染可是著名水墨画家齐白石的弟子。这时众人都惊讶了，齐白石那可是很有名的大画家，他的弟子一定也很出色，那就说明这幅画不简单了。这时主持人也惊讶道，说到齐白石那可就厉害了，他的弟子也同样不容小觑，那这样一幅名画你是怎么得到的呀？男子回应说道，这幅画呀，其实是我父亲买下来的，父亲平时很喜欢收藏古玩字画这类的东西，这幅画就是他的珍藏，那是在几年前的一场拍卖会上得到的。当时我父亲看到这幅画就感觉非常好，看着很有意境，于是就认为这幅画会很热门，肯定能引起众人的抢购。结果是万万没想到，拍卖会上的人好像并不喜欢这幅画，少了很多的竞争者，因此父亲就顺利买了下来。不过这幅画呀也花了不少钱。这时主持人问道，那你花了多少钱呢？方便说说看吧。接下来男子就说出来一个令人吃惊的价格，他说道，花了400多万。原本以为这幅画很抢手，打算用600万拍下来的，但是没想到啊，没什么人去拍，所以最后是420万买下来的。400多万，男子的话音刚落，人们都惊呆了，都开始窃窃私语，这么多钱去买一幅画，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吧。观众不知道这画是真是假，如果是假的，那可就赔大了。这时男子说道，600万的预算少花了100万已经是很侥幸了，现在过去多年了，想看看这幅画能值多少钱，就带来给专家鉴定一下。于是主持人说道，您花400多万买幅画也是非常豪爽了，那到底值不值这个价，现在就请专家来为你辨别真假。于是这幅画就交到了专家手中，专家接过画仔细研究了一番，随后便对男子说道，令尊是何人呢？突如其来的提问一下子把男子给整懵了。专家接着说道，别紧张，我只想说你父亲可是个行家呀，他对于古玩的直觉很敏锐，因为这幅画无论从哪个方面来说都是很不错的，就比如从绘画的手法和选材上来说，这幅画的创作方法都是十分考究的。山水画一般讲究的都是意境，通常都会以墨水勾勒出山水的形态，从而体现出一种身居幽静怡然自得的情景，而且这样的绘画手法非常的有层次，采用积墨的手法以及墨色的深浅交错，尤其在这山脊处体现的淋漓尽致，笔法非常的劲道十足，线条之外有着积点成墨的手法。因此啊，根据这种种现象表明，这幅画就是李可染大师的作品，是真品无疑。这样的鉴定结果一出，男子非常的开心，虽然说这幅画花了400多万，但这是李可染大师的画，而且已经被专家鉴定为真品了，那这钱花的就不算亏。但是有些观众却不这么认为，他们觉得有的古董就算鉴定是真品，但其价值就说不准了，有很多真品古物市场价值却并不好。那这幅画竟然花了400多万，究竟值不值呢？这时专家接着说道，这可是节目这么长时间以来第一次见到李可染的真迹作品呢，可能现场的朋友有些对他不太熟悉。首先我们都知道他的师父非常的出名，是中国近代的绘画大师齐白石，而李可染作为他的弟子也丝毫不逊色，他13岁就开始学习山水画，他的绘画技法越来越成熟，43岁担任中央美术学院的教授，晚年还是中国研究院的院长。专家非常激动地说，李可染的作品非常少，又是精品，而且价格也很昂贵，他曾经一幅千岩竞秀万壑争流图，光是起拍价就已经达到了7200万元，引起了很多收藏者竞相出价，价格一度被炒得非常高，一番竞拍后，最后的成交价直接飙升到1.1亿的天价。因此说
他的作品可是佳作，所以得说你的父亲非常厉害啊，眼光很准很毒。这话说的男子非常的激动，如果按照专家这么说，那自己这幅画不就是赚大了？果然，专家随后就说道，你这幅作品也算是李可染一幅很不错的作品，因此啊，你的这幅画非常收藏价值，根据市场价格，这幅画至少能值700万人民币。700万的价钱一出，瞬间吓倒了众人，男子则是更加不敢相信，700万这可是翻倍了呀。此时男子十分开心，就在这时，现场的一位古玩店主又出价1000万，这一报价直接震惊了众人，男子就更是不敢相信。那位店主认为这幅画很有收藏价值，自己也比较喜欢李可染大师的作品，问到男子能不能卖给他。男子看到这幅画竟然这么抢手，于是啊就想了一下，说道，他回去考虑考虑，于是啊就先带着画离开了现场。这件事情人们也都有着不同的看法，不过很多人都愿意花大价钱买古董，感觉都是抱着今天10万块钱买的，明天收购的时候就变成了100万了，这样的心情人人都有。不过呀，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古董投资的风险无限大，很多人都在此栽了跟头，我们要多多注意，擦亮自己的双眼，不要被上当受骗才好。对此你们怎么想的呢？